的机械研究所被打掉哈，整个巨像是拖到了速度，还有一个射程的一个研发，那自此陷入一个无敌宇宙大被动的一个状况。对，那接下来其实这边的一个进攻就是把阵型摊开，而且还拉出了工兵，就是不打算给你活路了。那这边一鼓作气直接带走。接下来第四回合的比赛，哎呦，又是真正与选手和人皇软球爆，这边一继续推了悠悠出来，那这个双方那个教练那也是蛮妙的，当然橘子熊已经是听牌了，那所以耀瑞这边还是推出了软球，应该也是可以想见的啦。对，哎，那我们的看到这是 Miss 哦，待会要跟收费打一场，也不能算表演赛，认真赛，好，我们称为认真赛，好，很认真的赛的比赛。那这边又推出悠悠，那个地图是破晓了。对，我们现在屏幕上看到在七点钟方向是橘子熊的悠悠，是红色神族。再来到一点钟方向，那直接要调成人皇软球是蓝色，蓝色的软球。嗯，好，先跟大家报告一下，在刚刚那一回合软球爆赢了之后，他果然厉害。那个电竞他是等于星海元年就在的选手嘛，他真的最长连败就三连败，六次拉盖，六次三连败，就是不会延伸到四连败，因为刚刚赢了终止三连败第六次。那另外悠悠的部分呢，则是吞了五连败了。他其实悠悠本季前三场打一个两胜一败，大家眼睛有为之一亮嘛，上个赛季零胜六败的选手唯一哦，就是全季没有赢过一场的选手，因为我还记得铅笔哥都还一胜， Hero 啊都还一胜，结果他今年悠悠开季是两胜一败的开季，但接下来吞了包括刚刚那场输五连败，他个人最长的连败很好算，就是六连败嘛，就是那个上季零胜六败，因为他本季第一场是赢 DS 的嘛。我这时候推悠悠是可以推论是四叶教练要再磨练他一下。对，我觉得应该确定是这样。嗯哼哼。对，因为毕竟最后我们还有台湾虫王胜在扛最后一个赛末点。嗯哼。对，那这一场当然还是希望能够尽快让悠悠能够克服他的一个紧张了。嗯，对，因为其实未来会很需要仰赖，因为过一阵子，就我目前得知的消息，过一阵子Slam要去大陆参加一个联赛，对，为期一个月，哦，一个月都没有Slam，对，都不会有Slam在的一个情况之下，那就变成说你很需要仰赖，GO和悠悠这两位选手，在接下来的频繁的一个出赛，他还有 Apple， 对，还有 Apple， 对，所以悠悠是势必要想办法让他硬起来，而且其实。事业也跟我讲，他说他其实就是他队伍里面，其实平常练习的时候，悠悠的发挥一向都是非常非常好的。嗯，对，但是一打比赛就这个叫软干，就不知道怎么热。软干，对，跟猪肝不是不一样的，大概是我的好朋友吧。我对，一进到摄影棚啊，然后一开始 live， 然后灯一打开始之后。就跟一般的练习，甚至是在比如说宿舍或者在家里打线上赛，就算是就算是比赛，但是地点不一样，好像就心理上面就不太一样。对，可能前面多加了一台摄影机，他就浑身不舒服。那干脆下次戴头套来，没有用。对，头套来比，戴个牛皮纸袋好了。对，记得要眼睛要剪开，不然对又看不到。哦，这给悠悠一次机会，再来挑人皇软球爆。那软球，哎，人皇软球没念错，对，刚刚念到软皇人球呀。对，他现在就是五成胜率保卫战了，正式变成13胜13败。对，这边要追嘛，这个刚刚就是追到他死掉。如果再往后射，你第二支宽是进来，可以搭配着一起再来给点一些小压力。嗯，对，所以这个绝对不能是贸然。他刚刚有记得刚刚的一个教训。就是收费常常提醒他不要随便送兵啊，就算一支也不要随便送啊。对对，没错。因为送那个就是牺牲的没有意义哈，轻如鸿毛，没有重如泰山的一个牺牲。对，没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们的优势就是从细微之处慢慢建立。嗯。好，现在刚刚悠悠是这个有学习上一回的教训，保存了一支那个空战士起来啊。哎，现在追猎，哎，去他还是还没有探到。绕一圈没有，他故意再绕一圈，绕四周围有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些建筑物？我觉得是防止对手使用大招啊。野兵营啊，对对对，军工厂啊。对，这个记忆性也是相当不错，你没事稍微晃一下，这是比较正确。
好，那这个回合哦，当然不知道后面的结果如何啦，但至少没有派出 Stan 哦，也让 Sobey 可以多存活一点时间这样。现在手感正发烫，正发烫是吗？但是我感觉他正在冷却，完了完了，这一场结束可能就冷却啊、哦！怎么会这样子？不可以这样确战的，而且还很多人说希望你开一个什么输了就要什么穿女服装啊，或什么之类的，但我不要求，只要你拿出实力啊，实力哦，要拿个两粒出来打，我绝对是会认真。我其实我要跟 Miss 讲，我跟他打这一场，其实目的是让他能够发挥他的实力给大家看，因为他也一直在讲他没有发挥他的实力。对对对对对，这真的是重点。对，那就是反正就是打嘛，这样子，哎，不要有压力，反正我很弱。因为我真的感觉到她是一个蛮有企图心的女生啊。对。觉得昨天打表演赛就，后来他跟 Pookie 的组合也输了嘛，那他觉得二打二也不太能够发挥个人的实力。对，没错。今天他跟金嘉义呢，在电竞联盟那边打那个有奖金的哦，那个的比赛，后来他也输了。对对对，然后他也觉得好像也没有发挥好他自己的这个水准出来。对，确实。所以今天我本来只是想说，要不然请他来打一个趣味的表演赛啊，甚至二打二啊，然后我跟收贝打，他跟包子或者其他的组合啊，结果他是要求说，希望能够打一场啊真枪实弹的，就是他要来真的，来真的这样子。他说，甚至如果我们觉得没有卖点的话，他还要单挑 Stan 也没有关系。嚯，他很有企图心。还有我找了一个也是虫王的收贝出来，好，大家都继续的期待了。我们先来看这一场，依旧是橘子熊队的赛末点，2-1领先。对，现在这边的话，波这边跟上一场打一样的一个战术哦，不过这一场悠悠是要多留意一下哦。那这边其实他这边观察者是已经到了，那也看到了对方的一个战术的一个选择，家里面就是防好空投，这个时候就是防空投，没有别的事情好做。在阴影。那这一场BO好像打算踩一个空投，但是他不走双线，他这么多兵在那边，他要走一个单线，一次投两船，啊，这种同一个定点，对各种的一个变招哦。那我们看一下这一个变招能不能够会不会打伤悠悠，顾好自己的机械研究所。对，悠悠，哇，悠悠这边家里面有三只的追猎，那刚刚那边哎呦，观察者应该有瞄到吗？哎呀呀呀呀！没瞄到，空投了，空投了！哇！对，着火了，着火了，赶快跑！对，是追猎而已，要拉开车机逃命。对，要拉，不过还好，这个这边没有电工的那个机械研究所。对，其他兵还有其他兵，好，其他兵，我们这边，哎，你空兵不来，不来挡子弹。对，你空兵不来挡子弹，你想死吗？哇！哦，这个现在才来，来晚了。对。啊，来晚了，来晚了。对，好，不过这个巨象虽然拯救世界，但是这个其实还是死了一些工兵。对，算来的正是时候啦，巨象死了四只工兵，不过其实还好，因为把两只的医疗艇都截掉。刚刚悠悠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他先把医疗艇点掉。对，那其实刚刚那个操作也是不错，不过应该。我一开始拉空兵回来的比较没有那么危险一点，对，不过也还好，因为最后刀刚刚那场会战打的只死四只空兵是可接受的，对，上一回合打死了14只空兵，对对对，还有一个机械研究所那个最伤的，哎，同样啊，飞一个后片吐司过来，对，那一样哦，放在那个位置，你要开伤控我就降下来，嗯，对，很讨厌，人皇软球钢的空投，哎，再来，这次只带了六支的机枪兵。对，这一次应该没有那么多的一个兵力了，因为毕竟刚刚而且两台的医疗艇都送掉了，所以你很难再重新再做一个空投。哇！我巨象表示我也很高，可是打不到，只能用头去撞。对啊，飞很高，哎，有没有瞄到空投？没有瞄到，又闪过了。哇，马上运球过人，直接就过来了。这边从旁边溜过半场，哇，过来跟瑶瑶追的第一时间，瑶瑶啊，果断放弃掉，稍微干扰一下就好。这边就是尽量不要让这盘掉，因为你要让对手芒刺在背的感觉，对手就会出现失误。巨象守着这个三矿，开三矿了，哎，三矿放下去，不过 BO 那边三矿也放。然后要做一个科技的另外一个科技的转型，然后放下目光一挥，
哦，豹这边营运相当好哦，不知不觉人口领先快30啊！真的，现在是130-88了，哇，我领先到40哎！对，已经领先到40了。那这边其实因为我这边接下来也会进入自己的一个也算是自己营运来的比较好的时间点，他家里面也放下了大量一个兵营，不过因为到目前为止他家只有3个兵营了，所以啊、哦，有来，这样子宽是这个也是。在人口已经领先了快要50个单位的软球，这一波决定哦，开始要往前挺了，而且它是只有机枪兵掠夺者，就这样。对，它这样就是机枪兵掠夺者、医疗艇和维京战机，生化部队就够了。对，就是纯生化部队。那这样的一个部队组成，对于现在的神族来讲压力就很大，因为对方还没有高阶生化武士，所以其实你也不急着一定要有幽灵特务了。哎，那这边的话。就看，因为现在这边我觉得对于幽灵来讲是很难防守的，所以人口差50，我这都不知道，突然间为什么悠悠这边我不知道是不是发生什么状况，因为我这边看起来他的营运其实也没有发生卡大量人口，但是我觉得就是兵营太晚补，应该是兵营太晚补，他现在才补到7个兵营，三关还补到7个兵营，这个目前这个兵力是很薄弱的，这个三关应该很可能会掉。就是刷兵真的太慢了哦。对。哇，软球再度的又拉了太空工程车。对，工兵直接拉走就知道，就是他也知道，就是自己有一些事，就是目前自己的兵力是很明显的不足的，人家只能往后撤。不过还好，我觉得这一个拉走判断算不错，因为如果正面硬打，然后我们等下 GG 他又要被骂，所以拉走可以延缓被骂的时间，好的吧？可说不定这一波会比较来得好守一点，对，而且冲锋狂是已经完成了，啊，双方都是一攻一防。好，不过这个维京战机实在数量非常多，我巨象也不敢靠近。对，那现在这边呢，这一个正面的一个会战立场的一个什么工兵也拉出去旁边刷兵，好，巨象爆了，再来，然后这个降下来，好。哇，这样爆了应该就对，不过执政官很威，不要小看执政官哦。执政官表示哦，一夫当关，一球当关，对，一球当关，对，然后马上狙击，啊，这边又要被，还是要被碾平的，好，啊，人球这个营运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强大，真的感觉瞬间人口数都是拉开，对，这个我觉得这也是一个隐形失误啦，真的是好。对，这个二方舰他已经有机会了。再合了一个白球出来，恐怖，真的是被秒杀了。对，这个部队量，哎呀，丢矿头，已经败人无敌了。那人皇表示我想开兵，对，丢矿头。最后这主矿说了，工兵这是最后展现最后的一个矿头，金手螺在那边凑人，那会在中间。好了，那应该就要打出了。对啊，矿头说继续啊，拿出狙击了。好的，在这个回合，软球BO又再度的赢了悠悠哦，所以使得双方战球2-2平手。休息一下，再来看第5回合。